小，这是你小，哎，这是牛的大腿还是小腿啊？小腿，大腿，牛大腿。哎呀，哎呀，画面挺好。来，嚼了，是吧？你先上。嗯，拿着，所以手拿，别手掉了啊。你先上，我给你。嗯，来，你先吃。你先来呗。哎，吃，没事。你先来。嗯。我怕万一那个我就不上了。哎，别不好意思，赶紧吃了，这是好吃嘛？人家都说这个好吃。嗯。前面那地方有坐的地方。吃出来啥味儿了吗？来吧，红烧特别好吃，服务员。什么味儿啊？辣椒面味儿。好像就骨髓味儿似的，没有什么特别的味儿。骨髓就是那个，你在韩国那个，在韩国结婚的时候，他有那个熬的汤，你参加过婚礼没？牛尾汤。嗯，熬的那个骨髓汤，那个那里边我爱吃那个红汤里边那个，经常吃的就是差不多这个味道。我看还有词儿，还有词儿。词儿你吃。我也俩端，你吃，我尝一口可以。嗯，你喂吧他，你喂他好了。你喂他，你喂他。就可以了。哎呀。尝个味儿就行了。你多补补，你马上要考试了，补补脑。还有一个来，就尝的是这点，来你吃吧，你吃来。剩下都是没有了。嗯，你都吃吧，等你考试了，你补脑。没有了。没了。这点太金贵了。哎呀妈呀！一人一勺就行了。哎呀妈，这一勺是等于多钱呢？一勺是多钱呢？这是。没了，嗯，没了，看看是不是有辣了？再刮一刮，刮一刮，赶紧刮一刮，喝汤。哎呀，来，拿着。